志工亲自给左邻右舍送上寿桃。台北万华社区浴佛典礼在静思堂前园区举行。慈少的鼓声振奋人心，民众也以虔诚恭敬的心礼敬诸佛。他中风以后哈，是有点失智，然后有点失语，所以我就希望说他来参加这个活动，跟人家有互动。礼佛主。服务社区民众，万华静思堂与智玄终身学习中心平日都有社推课程。五月佛诞殊胜时刻，志工也广邀大家一起进行。那五月也是我们的母亲节，就是提醒我们不要忘记父母的养育之恩。然后现在因为疫情也很严重，然后希望透过素食，然后还有持戒，然后让疫情早一点过去，然后可以天降甘霖。每次来这边上完课回家之后，原本出来的时候都觉得心情没有很好，但是很奇怪，一来到这边上完课之后回到家，都觉得整个人就觉得心里觉得很开心。浴佛典礼后还有一个小型的素食市集，鼓励民众响应无肉饮食，弘扬佛陀悲悯众生的一念心。大爱新闻，这是美智工曹玉梅、陈时福、丁茂生台北报道。